就是界里每次出现的时候，都会发出那很凄厉的叫声你叫。欢迎收听夫妻纯聊天，我是关豪，我是丽萍。Hello， 嗨嗨，今天我们要讲到什么话题呢？今天是36集了耶！哦，真的好快、哦，我觉得那个带状真的是威力无穷。我们完全没有在考虑别人的感受，直接给他冲过去。哎、欸，其实有一个听众有来跟我们说，希望我们可以控制在1集25分钟。哦，因为聊太多了。其实我们原本的设定是多少？我们6分钟。谁听啊？谁听啊？真的。有人讲说6分钟是刚开场完就要结束，戛然而止。真的真的。好，那我们今天来讲到的话题。哎、欸，等一下，我要先讲一下、就是可是有人叫我们不要解除带状、欸，是一个就是在 Apple Podcast 的留言嘛，对对对对，就是他就是千叮万嘱说不要，因为就是每天上下班都会听，而且平均一集会听2次哎。然后我想说，那不是我们才会做的事情吗？对，我真的会听2-3次，对对对，我自己因为剪辑也一次，对，然后自己要写文案也一次，然后我会用不同的立场来听，对，想说我如果我是听众的话，会不会喜欢这个节目这样子，然后忍不住，然后在正式播出之后再听一次。好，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最近的音质会有一点点不稳定、原因是因为我们刚换新器材，对 对, 對，因为我们上礼拜我们是用那个我原本的那个录音界面录啊，对，然后其实就是会。那个他就是很自以为是的帮我把那个所有的音的动态都控制，就是我的音量会，因为我的讲话方式会越来越小声。对对对，就是讲到句尾的时候就突然小声。他就自以为的就帮我把那个鱼尾拉起来。然后后来我就很不喜欢这样子，可是我也不知道怎么调，因为我以前在学录音，就是关于这个 compressor 这方面，我就是学得很不好。对，所以我后来就，对，然后后来我们现在就买了一台就是。很贵的那个有个 ZOOMH6 Zoom Zoom 对是 Zoom 对不对？对啊。好，因为我不太确定，我以前还觉得它是200，不是200 Zoom H6 对对 对, 對的录音界面嘛。那这个录音界面它就是不会帮我们前级放大、对，所以我事后还是要就是推大声一点这样子、所以就是有比之前就是品质会稳定很多，还不确定，因为我们要用试用一阵子，要找到最好的。就是设置模式。OK， 那就请听众朋友如果有什么建议的话，就是欢迎留言告诉我们，就是在脸书上面或是 Apple Podcast 的那个留言区都可以。我要先谢谢那一位，就是那一位粉丝，他就说他就是会每一集都会听2次以上嘛，这样子，然后我觉得超级谢谢。就是我不知道他是谁耶，是我们的朋友吗？就看那个名字，我真的不认识。对啊，如果是朋友的话，你会有点失落吗？不是，我就觉得说我们竟然吸引到了一个陌生的听众，然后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开始听的，然后就是被我们吸引住，然后就是会听到我们说我们是不是要解除带状的时候，他就是不要的那种。我觉得我们有说要解除带状，有啊，就是有一次我们中秋节隔天不是说哦好累哦，就是因为还没有录音嘛，可是赶快录音，因为没有库存了，因为带状，然后你就说要不要解除带状啊，然后我就说不要啊，还蛮好的，我们是故意欲擒故纵的。就是每次就是时不时在闷闷说、啊、我们要解除带状，然后别人就会说、啊、不要嘛。我不是故意要这样的。然后他那个听众就是 Angel 刘这个听众啊，他就说就是他很喜欢爵士乐、本来就喜欢听爵士乐，哦嘞，好像第一次听到。对，然后他非常喜欢你弹奏的音乐，然后也很喜欢我的笑声，然后说听、就是听了很开心这样子，听着听着也会跟着笑了起来这样，反正就是觉得非常的荣幸，就觉得竟然被一个这样，就是我不知道他是谁的人喜欢这样子。谢谢谢谢。所以呢，我们就是要好好的做我们的节目咯。好啊、好啊。那应该有过6分钟了吗？对啊，我真的觉得这个好难控制，因为真的有时候话匣子一打开，真的很难收。没错，没错。而且其实我们觉得我们就是30-40分钟，其实也算是短的哦。对，有很多是1个小时多。对啊，有时候听到看，就是老实说，以我一个使用者的立场来看，就是看到一个节目1个小时以上，我会觉得，哎，我们不要点好了。对、除非我很确定，我可能会开长途。对，我会开长途的车子，然后就是或通勤的时间本来就这么长。对的话，我才会想说，那我就是可以点这一集1小时的来听这样子。哦，不过你们可以分段听啊，就是譬如说像那个、有时候你就是听到一半，然后按暂停，下次他。就是从新一段的，就是在对，但是我有看过有一些人，就是说，哎，希望你们可以做长一点，就是不是说我们的，就是说别人节目说，因为如果说只有20-30分钟的话，如果遇到塞车的话，
就是他可以一直顺着下去哦。对，就是比方说他开很长，然后可是他就这个节目20分钟就停下来了，然后他也没有手可以去继续把它按下去，这样子。其实很难去符合每个人的期待。没错没错。对啊，就是。但我们还是希望大概是30分钟左右啦。我觉得就是看我们自然的状态，但是我们最多真的不希望超过40。对对 对, 對，希望。对，就看到30快要到的时候，我们就会有点紧张，想要做结论。好了，现在时间已经5点多了。五点多。5分钟。现在好了，没关系，你的口误全部都不会剪，是精神时光屋的感觉，就在早上而已。好了，我们今天到底要聊什么？好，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其实也是跟大家很切身有关。没错，这是我们的就是电台我们频道的宗旨，对，就是尊重与放任。对，但尊重与放任这个主题非常非常的大，所以有分很多种，就是我们今天比较会 focus 在亲子，对，因为还有很多父母对小孩吗？对，因为我觉得小孩对父母也是哦。对，也是，其实各种就是双向的嘛，人际就是双向的。对对对。那我们之后还会再做伴侣的啊，还有父母。我刚刚听着，我们还会再做半年呢、啊。不是不是，伴侣的、啊，还有手足或者是朋友之间，朋友之间还有老板上下关系，职场上的、就是、这个东西是每一个，虽然说都是尊重的，然后基本概念是很像，但是其实还是有些微的不一样。当然当然，对。那我们先来看看，就是来聊一下那个尊重是什么啊？好。尊重 的这个定义啊，其实我们想要去查那个教育部字典啊、嗯、但是后来发现那全部都是非常非常的就是很隆重的，就是好像是什么对你庄重而敬重之类的那种的、其实我们现代人比较不会用这样的看法，对，应该是给予对方相当的自由度，对，然后他要做什么事情就是给予他权利或者是发表意见的、对，发表意见也是这样子，对对对 对, 对，可是好像尊重过头就变成一种放任嘛，就是就是顺其自然听其自然不要加以干涉，可是如果说他对方做了一件比较不符合常理或者是有一点就是越界的事情的话，就好像变成了一种放任。对，其实这个界限拿捏其实一直都是就是成长的过程中我们一直在调整的嘛。对。对，其实我觉得所谓社会化就是这样子、嗯、就是你小时候绝对不可能是太去尊重别人的、嗯、应该都是比较过自己的生活、嗯、自己爽就好。对, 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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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但是因为随着长大，但我们发现啊不一定是每个长大的人都会学到这一点的、嗯、就是不是说每个大人都懂得尊重，都有社会化完成，没错，都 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完全体啦。你讲什么话？吸收那个18号17号18号，没有看七龙珠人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好，那个对我们这个年代的小的男生不可能没有看过了。哦，对，哎、欸，你会画那个七龙珠赛亚人吗？我不会画、欸。我以前哦，就是我讲一个题外话，就是我以前小时候、嗯、国中的时候，那时候那个七龙珠非常的红嘛，然后有一个男生，就是他非常会画七龙珠的里面的赛亚人的角色，嗯嗯，我就爱上他。那种真的会很红，这就是全班的大红。对啊，我就真的深深的喜欢上他，他真的是太棒了，就是整个是画技一流的。对啊，然后但是后来仔细想看，那种头发到底要用多少罐发胶才可以？没错，七龙珠拍成真人版能看吗？不行，我才不要看，不要这样，我才不要看。没有错，好，所以就是关于亲子的尊重跟放任，我们就是讲一个我们每天几乎在外面吃饭就一定会遇到的一个问题，一件事情，一个现象。对，就是如果小孩婴幼儿啊在那个席间大哭大闹的时候，不知道我们这些旁边的人会怎么想。天哪、啊嗯、我立刻就有很多镜头历历在目、啊、对，没有错，因为我们曾经就是有经历过很多次，我们曾经是在就是是那个被吵的，也很多次是吵人的。对啊，然后就是当父母之后啊，就真的知道说以前我们就觉得人家怎么那么吵都不管一下自己的小孩，那种心情就是有时候真的是想管也管不了。其实我觉得要分哦，就是譬如说如果是一二岁的小孩，一二岁，一两岁，一两岁的小孩，那父母真的无能为力，因为那个时候你讲不听的，没错没错，对，然后你只能代理现场，对，代理现场或者是尽可能安抚嘛。可是有时候哦，就是等一下我们再讲另外一个状况，就是在车厢里面或者在飞机里面的话、嗯，那就更不用说了。那我们就先讲说在餐厅好了，嗯，就是你先说说看，我们在还没有小孩的时候，如果说旁边有一个桌子，他们的小孩就是疯狂的大吵大闹的话，你会有什么心情？我就会直接说，哎、欸，那个戒。戒灵到底是怎样？戒灵没有看过魔戒人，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就是戒灵每次出现的时候，都会发出那种很凄厉的叫声。你叫前方高能注意，
我跟你讲，我超会讲这，我超会，我跟你讲。